来袭，从2号晚间到今天上午，双北市最大阵风达到7级，也陆续传出了灾情。像是在新北市新庄一处24层楼高的建筑工地，不敌强风，顶端的鹰架瞬间倒塌，还压毁了民宅顶楼铁皮，更是砸到了窗户还有冷气，甚至在屋内有民众因此被飞溅的玻璃给割伤。而在双北也都传出有路树倒塌意外。新北市的新店树倒压毁了8辆的机车，台北市的士林则是公车刚过，路树就瞬间倒塌，幸好是无人伤亡。风力强劲，一旁盆栽被吹到摇摇晃晃，骑士骑到路口，没想到上方鹰架直接从天而降，挡住路口，砸到民宅。民宅顶楼铁皮被砸毁，甚至还砸到窗户和冷气。当时屋里有人在睡觉，被飞溅玻璃割伤。倒下去，有那个砸到，还有那个2楼的窗户给人家打破了啊，里面有一个人是睡觉，有一点擦伤。哪里擦伤？就是他脸部。听到有那个风的声音很大，就一直铁片一直飞，就一直掉下来了，蹦蹦蹦蹦蹦，这就全部的鹰架砸下来在这里了。很明显的就是没有固定好嘛。就造成今天整个鹰架整座的这样塌下来啊！鹰架倒了一地，好在双北停班停课，当时人车稀少，没有酿成更大危险。相关人员赶紧前来移除鹰架。3号上午，卡努台风来袭，双北最大阵风达到7级，风力也有4级。新北市新庄区中正路上一处24层楼高建筑工地，顶端鹰架不敌强风吹袭，突然倒塌，重砸民宅、屋檐、窗户以及冷气。以涉及违反建筑法63条及89条规定。市府已予勒令停工及裁罚。台风来袭，工地没有做好防护，下场就是被勒令停工。除了吹垮鹰架，在双北也有路树倒塌，风力强劲到镜头不断晃动。新北市新店区一棵10米高大树应声倒塌，砸毁8辆机车。紧烂去啊啦！所以风是要小可头。对啊，都倒啊！根部腐烂加上风大酿灾，类似画面也出现在台北市士林区。一台公车刚过，路树瞬间倒塌，后方车辆紧急刹车，没有造成伤亡。卡努台风来袭，北部从清晨吹起7级阵风，光是台北市已有22棵树木倒塌，民众外出务必留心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